这盘棋简直惊天地泣鬼神，钟真如狂风骤雨般疯狂弃子，每一步棋都仿佛裹挟着千军万马的磅礴之力，以极具震撼力与侮辱性的恐怖10连杀，让日本棋王颜面尽失。双方迅速形成中炮进骑兵对屏风马的布局。红方继续上马，钟真高右炮，下一步可选择摁马或者炮打兵。红方左马盘河，准备冲兵威胁黑炮。钟真先发制人，紧紧咬住红方底线，随时准备撕开红方防线。日本棋王趁黑方右车未动，伸炮至足临，目标明确，企图以双炮马直取黑方中路。就在此时，钟真出车抓炮，送红炮一程，逼迫红炮打中卒。其实，钟真原本可以补士巩固中部防线，但他却故意让红方挂空头炮。熟知钟真棋风的人都明白，他这弃空头炮绝非普通的让步，而是暗藏致命杀机的诱饵。通过这一弃子策略，钟真不仅成功实现抢先出车的目的，还巧妙地延缓了红方左车的出动。对钟真而言，这一补偿已然足够。此刻，沉醉在这看似威力巨大的空头炮优势中，满心以为占据上风，却浑然不知已踏入钟真精心布置的陷阱。正所谓假之蜜糖，乙之砒霜，他丝毫没有察觉到危险正步步逼近。紧接着，钟真大摇大摆地进卒渡河，是要踏碎红方阵地。若红方此时选择补象，黑方则进炮封锁，如此一来，红方双车恐怕再难配合空头炮参与进攻。此时，毒药的药力开始发作，影响着的判断。在空头炮的迷惑下，他做出弃象进车的决定，试图对黑方左侧无根车炮进行反牵制，同时还暗藏退炮抽将的手段。钟真终于等到机会，炮打向宜江，红方补士，这一举动标志着红方后防线被撕开。钟真紧接着进一步车，准备转移到左侧参与进攻。另一方面，黑车还承担着战累的重要任务。此时，红方左车因黑车战累，被牢牢困在后方，无法及时投入战斗，这使得红方在兵力调配和协同进攻上陷入极大被动。这时，日本棋王先退一步炮，准备抽将。正所谓单车寡炮瞎胡闹，钟真这位沙场老将，凭借对局势入木3分的洞察，丝毫不惧日本棋王车炮。他将炮移到边路，做好攻击准备，仿佛在说：“抽吧，随便你抽。”日本棋王甩车中路将军，钟真此时完全可以补士，让红方抽不到子。然而，钟真却做出弃车这一惊人举动。他舍弃棋子，并非无谓牺牲，而是为了编织一张让对手插翅难逃的天罗地网。每一枚弃子都像是为民族尊严而赴死的勇士，带着决绝与悲壮，义无反顾。老帅命悬一线，此时日本棋王无暇吃子，红帅只能匆忙逃命。就在此时，黑方大卒向前一步，大车就送你了。这部极具侮辱性的棋，将钟真不惜一切代价直取日本棋王老帅性命的坚定决心展露无遗。这导致红方左车仍然未动，而且再也没机会动了。棋友们，你们敢相信吗？钟真杀招已至，无论红方怎么走，都改变不了被杀的命运。实战中，红炮打掉黑车，可这不过是困兽犹斗罢了。钟真哪会给日本棋王丝毫喘息机会？他气势如虹，施展出一气呵成的10连杀。这10连杀犹如一把把利刃，一次次刺向红帅。第一刀，钟真近底炮一将，削掉红帅头顶毛发，红帅仓皇逃命。第二刀，红车点下2路，红帅皮开肉绽，忍痛爬上天台。第三刀，大卒怒吼着将长剑直插红帅要害。第四刀，退炮轰炸，红帅拼尽全力撑壁阻挡。第5刀，黑卒抽剑，红帅鲜血直喷。第6刀，钟真退车扑向红帅，日本棋王奋力阻挡。第7刀，钟真车砍士，红帅连连后退。第8刀，钟真退炮继续轰炸。第9刀，钟真虎口陷车，红帅血流成河。第10刀，钟真进炮轰炸，红帅灰飞烟灭。